第一名二号线真的又被他拿走了。第八届阿伯勒杯歌唱大赛今年竞争格外激烈，历届冠军热门乐团、音乐学院、表艺所、合唱团、吉他社，各方高手齐聚一堂，龙争虎斗的夜晚万分精彩。最后龚琳夕、谢冰玉与其所属的 B1 乐团南瓜独唱与重唱冠军，双喜临门的成果为这支已经大四的阿伯勒长生军立下重要的里程碑。我们做好最好的自己，然后等着比赛结果。今年增加高中职组比赛，选手报名十分踊跃，有许多外县市的学生参加。来自国境之南的东台湾族少年独自北上参赛，以一首像疯了一样获得高中职组独唱冠军与最佳人气奖。他稳重却纯粹的表演受到评审观众一致喜爱。这首歌对我来讲是一个非常大的挑战，因为在当中其实就像老师讲的一样，其实找不到任何情感。那后来是我觉得是在上海台上吧，其实很多画面就会紧张，而且很多情感的表达去，就是一个开关这样。除了唱功成熟的资深选手，也有许多值得注意的新面孔参加这场音乐盛宴。阿伯勒杯一年比一年更精彩，让我们期待下一次在音乐中相聚吧。校园记者蔡静文、陈凯欣采访报道。6月25日晚上，师大小礼堂 B1 乐团音乐分享会，等你哦！耶耶。